继续来看这件，这个俗语讲查拉状元财，这个查拉宝目睭拢特别金。这件是发生伫新竹市，有民众甲车停伫百货公司贵宾的停车场，就甲50万的现金放伫车顶，去踅街踅转来了后，车顶50万的现金竟然就无去了。这警方开始来追查，开始抓人，抓到一个惯贼。 专门锁定人潮公共馆的百货卖场来偷窃，嫌犯嘛承认咯，讲伊捌伫个修车场做过，只要目睭瞄一个，就会当看出高级车款是毋是有锁，轻轻松松就会当甲车顶有价值的物件总摕咧走。 停车场内底，一个查甫人看来看去，煞来个越头做伊走，甲一摆确认目标了后，快速行到车的边仔，佮不时咧注意边仔的人。过无偌久，手就加灌一包纸袋啊，轻松将50万偷摕走。碰偷摕钱的是这位姓曾的查甫人，伊伫咧5月6日将车停入去新竹一间百货公司的 VIP 停车场了后，去踅街，50万的现金留伫咧车顶，验过车门煞袂记咧锁，等来钱都无去啊。验过百货公司的停车位要挖3000个，先做嫌犯会用的这么简单，就确定目标。 原来这个姓陈的嫌犯捌伫咧保养厂做工课，眼泪就知影高级的车款无锁起来关键，才敢伫咧遮侪人的停车场大打来做贼偷。就要自己好好保管啊，记得好好保管。民众难免会袂记哩贵重的物件，好佳在警方及时将嫌犯来逮捕。锁定犯嫌为诚信惯犯。 经申请拘票，循线在24小时内查缉到案。警方伫咧市区内底一间旅馆将姓陈的嫌犯抓到手，甚至佫发现毒品，专案嘛以窃盗甲毒品的罪嫌移送法办。Hello， 我是叶明，想要看到更多更及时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，开启小铃铛。